兄弟姐妹们，大家好呀！今天咱们继续50大经典名方系列第3篇，小青龙汤。小青龙汤出自张仲景《伤寒论》。小青龙汤的方药及现代剂量如下：麻黄6到9克，桂枝15克，青白下9到12克，甘草6克，五味子6克，干姜6到9克，白芍15克，细辛5克。其原料为所有药物皆为3两，现代多加石膏30到60克，以清洁淤热。其功效为解表散寒，温肺化饮，主治风寒克表、水饮内停症，症见恶寒发热、无汗、痰多而稀或痰饮喘咳，不得平卧或身体疼痛，四肢头面浮肿，舌苔白滑，脉浮。现代常用于治疗慢性支气管炎、支气管哮喘、老年性肺气肿以及慢性支气管炎急性发作、慢性阻塞性肺疾病、过敏性鼻炎、肺心病，正属外寒内饮、水寒相搏于肺者。小青龙汤不同于大青龙汤，小青龙汤在中医历史上一直很牛逼，但是它进一步牛逼也是在疫情中治疗咳嗽上。疫情期间的常见症状就是高热、刀片嗓、咳嗽，剧烈而无休止的咳嗽，而且这个咳嗽特别不容易痊愈，打针吃药各种办法，你不经历它1个月它根本好不了，用俗话说就是留根儿。但是如果在咳嗽的早期应用上小青龙汤为底方的加减治疗，这个咳嗽基本7天之内可以消失，而且也不会留根儿。其实在现在也一样，疫情之后啊，很多人都会感觉自己肺变得很脆弱，一感冒就容易咳嗽，咳那种小白黏痰，而且特别不容易好。如果在咳嗽的时候使用小青龙汤进行治疗，这个咳嗽也好得非常快，基本1周就能好，而且也不留根儿。小青龙汤之所以这么牛逼，我认为其原因有3点：第一，重阳气；第二，重脾胃；第三，重收涩。想要弄清楚这3点，我们看一看小青龙汤的原文。小青龙汤在张仲景的《伤寒论》和《金匮要略》中总共有5条原文。第一，伤寒表不解，心下有水气，干呕发热而咳，其人或渴或痢或噎，或小便不利，少腹满或喘者，小青龙汤主之。第二条，伤寒心下有水气，咳而为喘，发热不可，小青龙汤主之。服汤以咳者，此寒去郁结也。第3条，这是金匮要略里的肺胀，咳而上气，烦躁而喘，脉浮者，心下有水，小青龙加石膏汤主之。第4条也是金匮要略里的咳逆以息不得卧，小青龙汤主之。第5条，病易饮者，大青龙汤主之，小青龙汤亦主之。我们先说第一个，重阳气。我们看其中3条有关咳嗽的原文，其中的共同点，第一个是咳，这个不用说，人家就是讲咳嗽的。第二个，心下有水气，这是3条里面的共通点，也是小青龙汤最重要的指征。心下有水什么意思？心下又不是脑袋，脑子里可以有水，心下是什么呀？是胃呀，心下面吗？水不是我们喝的自来水，是寒饮，是在体内聚集在一起的水液，其原因是胃中有寒。我们在生活中也能体会到这个现象，比如说很多胃中有寒的人喝了水，感觉这个水在胃里不消化，来回晃悠，这就是心下有水的
具象化表现。直白点说，只要胃中有寒，心下有水，迟早会出现。那为什么说心下有水会咳嗽呢？这是中医的经络问题。手太阴肺经怎么走的？肺手太阴之脉，起于中焦，下落大肠，环循胃口，上膈属肺。胃口就是心下，也就是说心下这个地方和肺是通过肺的本经进行联络。换句话说，它俩之间是有一个非常宽广、畅通无阻的高速公路。如果胃中有水饮，这个水饮就会顺着这个高速公路直接干到肺里。所以《素问·咳论》有云：其寒饮食，饮食入胃，顺肺脉上注于肺，肺寒，外内和谐而克之，是为肺咳。这句话不用翻译吧？外内和谐，里面有寒，外面有寒，上到了肺，所以叫肺咳。此皆聚于胃，出于肺。你寒饮在胃中聚着，就会出到肺里面。这种强大的水饮上冲，在中医有个形象的表述，叫做寒饮摄肺。寒说明了邪气的性质，饮说明了邪的形状是水，摄说明了邪气的力量非常强大，咳嗽起来根本控制不住。肺说明了邪气的目的地，非常的言简意赅，形象易懂。这种咳喘根本就控制不了，甚至还伴随着干呕。是啊，谁被射了不干呕啊？电影里不都那么说的吗？啊，那如果换作在疫情、在感冒的人中，这个表现什么呢？是外内俱寒。第一句咳嗽的条已经说好了，伤寒表不解，外面有寒，里面有寒，这个时候得赶紧进温药，所以得用麻黄、桂枝走太阳，干姜走太阴，细心走少阴，把体内的寒气、内外的寒气全都给推出去。无论如何得把这个阳气给烧得旺旺的。阳气是什么呀？素问《生气通天论》有云：阳气者，若天与日，失其所，则折寿而不彰，故天运当以日光明，是故阳阴而上，卫外者也。阳气是什么呀？就是太阳，红太阳。天运当以日光明啊，得以太阳为核心。太阳有多重要啊？那假如说太阳系没有了太阳，球子都私有化，在宇宙里面自由市场，你看那球子能活得下去吗？咱都不说太阳消失，这太阳熄灭啊，这球子它能受得了吗？它也受不了啊，对不对？谁怕太阳啊？有人怕太阳吗？只有那个阴险小人才怕红太阳。其实我们很多的现代人里面也是寒的，为什么呢？咱们现代人胡吃海塞，熬夜休闲，没事吃外卖，什么奶茶呀、冷饮呢，随便吃，这脾胃都累麻了。所以说里面能不寒，阳气能不少吗？很多人的舌苔都是舌淡苔白水滑，一派里寒之象。阳气还有卫外的功能，人家能抵御外邪呀。你现在身体是寒的，你外面是寒的，你怎么抵御外邪？而现在呀，很多的感冒药它都是治疗所谓的风热感冒的。咱们之前说了，这治风热感冒药都是什么药啊？那都是清热解毒药，它都往阳明经打的。那阳明经是啥呀？那阳明经是胃呀，足阳明胃经，手阳明大肠经。你咳嗽的原因就是因为胃寒和外面的寒两个合在一起了，你不帮胃就不错了，你还往胃里加寒气，这你不帮倒忙吗？这咳嗽能好吗？他最后能不寒饮摄肺吗？这时候就有人说了，说你之前也说了，现在人脾胃虚是虚，但里面有内热呀。
否则怎么会有刀片嗓啊？而且他咳的也不是水啊，他咳的是那种白色的黏黏的痰呢，他明显这是有热呀。你在往上扶阳，你不火上浇油吗？你这个问题问得很好，我给你鼓掌。这就是我们说的第二个问题，这就是我们说的小青龙汤的第二个牛逼之处，重脾胃。现代人为什么会生内热呀？因为脾虚不运化，你吃进的食物都成了湿浊，淤积在一起就会发热，就像农村沤那个大粪似的，那最后肯定热呀，最后能炸了。但是你要能运化，它这些东西不就不会淤积在一起，就不会生热了吗？而且你运化了之后，你体内那些湿浊呀，它最后都会变成营气。我们说的营出中焦，就在于脾胃，对吧？你营气足了，胃气自然就足啊。你胃气就有了足够的资源，它就能抵抗外邪了呀。还有，如果湿浊被运化了，里面的寒水也少了，那寒饮摄肺，它就没有饮了，它还摄得出来吗？你没有水了，你还能摄得出来？搞笑呢。可你这时候用了寒连药，那寒连药伤脾胃啊，那脾胃进一步损伤了，那湿浊就运化不了了，湿浊运化不了，那就进一步生热呀。而且你运化不了，你就没有足够的资源去帮助胃气抵抗外邪呀。你这么多寒进去了，你就会产生更多的寒饮呢，进一步摄肺呀。那你憋那么长时间，那不能不摄出来吗？如果用战争比喻，那脾胃吃进的东西相当于人民群众。你这种小青龙汤，你强健脾胃，就相当于在敌后开展根据地，是吧？在整顿了生产的同时，培养了大量的民兵，给前线提供了足够的兵源，而不是你在这坐等欧美援助，你把人民全推到对立面去，那你肯定失败呀，你怎么反攻也反攻不起来呀。那么小青龙汤是怎么重视脾胃的呢？第一个就是桂枝和白芍，第二个就是甘草、干姜和半夏。桂枝白芍就是半个桂枝汤，强胃扶营好兄弟，咱们之前讲过。甘草、干姜、半夏，这里面是两个张仲景的方，一个是甘草干姜汤，一个是半夏干姜散。甘草干姜汤的原文：肺为吐涎沫而不可者，其人不渴，必一酿，小便数，所以然者，以上虚不能治下，故也。甘草干姜汤主之。干呕吐逆吐涎沫者，半夏干姜散主之。这里面都有一个共同的特点，是吐涎沫。这个涎沫就是脾阳虚衰，无力制约水饮而出现的涎沫。其中半夏干姜散的吐涎沫更加凶悍一些，因为它的水饮已经造成了干呕，已经出现了明显的摄肺症状。这里面多说一句，张仲景用的半夏是洗半夏，就是把半夏洗干净，在热水里面穿烫7、8次，类似于涮羊肉那种。如果换算成现在呢，就是姜半夏或者是清半夏。脾属土，肺属金呐，它俩都属太阴经，咳嗽这么剧烈，对两个伤害都很大，而且土生金，桂枝、白芍、甘草、干姜、半夏下进去，相当于在广大的农村开辟了根据地，整合了生产，训练了民兵，何乐而不为啊？张仲景本人呢，特别重视脾胃，这与他生活在后汉三国年间这种饥荒与动乱还有寒冷相互结合的环境有关。他所经历的惨象是现在承平日久的人无法理解的。那或许有人问了，你是重脾胃了，但火上浇油的问题你还没解决呀？这人呢，脑筋不能太死。你看张仲景不还有一个小青龙加石膏汤吗？他为什么加石膏啊？因为烦躁啊，他生了内热了，那我加点清阳明经热的药有什么不可以呢？但是温阳为主，清阳明经为辅，你清热解毒药永远是一个辅助地位。这个麻桂姜辛呢，好比一匹骏马，你那个清热解毒药相当于这个缰绳，你是不能系马游缰，但是这个缰绳啊，你不能拉得太紧，否则它就冲不起来，它没有冲劲儿，它
骑兵没有了冲击力，他怎么能打败敌人呢？谁是主力你得明白，是吧？你让银花连翘板蓝根去对抗外邪，他会吗？他连个心位都没有，上去不尿裤子就不错了。你得信任麻贵将心，不光信任，你还得会用它们。第三个就是重收色。现在中医有个特别经典论调，说外感咳嗽忌收涩，所以大家就一派的宣肺药。哎呦我操，那恨不得把这个肺啊都得推出去，肺在身体里都是个累赘，都得给它拽出来。但是《内经》怎么说？肺苦气上逆，及时苦以泻之。这个里面可能是麻黄啊、黄芩啊、桑白皮啊这些药，但是人家还说了，那肺欲收啊，及时酸以收之。什么意思？我说你干个活还得讲究个九浅一深的，你一味哐哐往里怼，那人能受得了吗？能有乐趣吗？那肺也是啊，你看都咳嗽成那样了，咳嗽都不行了，你还要往死里宣呢？收一收，一张一弛，文武之道。退一步是为了进两步。这两味收涩的药就是白芍和五味子，两个酸味药，敛肺养肺。有人就问了，说你敛了之后，那肺会不会闭门留寇啊？学个词儿别乱用，你那麻贵将心，那是一般人能敛得住的吗？多猛啊！你得会用它。古人有句话说得好，一张一弛，文武之道，说的就是麻贵将心对上白芍五味。小青龙汤里的干姜细辛五味子是一个非常牛的对药，是张仲景治疗寒咳的药对。这个药是个考试重点，讲的无比抽象，但我想说的是，这个药对的原理特简单。干姜细辛是散的，五味子是收的。温阳散寒的同时，他又没忘了自身的脏腑处于一个虚损的状态，收了一收。中医的平衡之道在这三个药上体现的淋漓尽致。如此一来，所有药合在一起，麻黄、桂枝、干姜、细辛温散阳气，桂枝、干姜、甘草、半夏、白芍固护脾胃，白芍、五味子敛肺养肺，一张一弛，成功将内外的寒邪消弭于无形。诸葛亮安居平无物，不过如此。在现代，由于现代人内热比较重，我们加大了一些对阳明经清理的药物，最终形成的方药如下。这个方颗粒药要比熬的药好用得多，我这个量是国标颗粒的量，如果有起标颗粒的呢，都在括弧里边标注了。这个方不只能治疗咳嗽，还可以用于治疗过敏性鼻炎在感冒时候的急性发作，吃上鼻涕就大为减少，也可以应用于过敏性鼻炎的日常调护，只不过剂量会稍微变一下。最后做一个总结，不管是疫情的时候还是疫情之后，大家的肺都变得很脆弱，一感冒就爱往咳嗽上转，一咳嗽就很长时间好不了。可以用以小青龙汤为底方的方药加减治疗。小青龙汤也是张仲景非常偏爱的一个方，我认为他对这个方的偏爱仅次于桂枝汤和肾气丸。小青龙汤的重阳气、重脾胃、重收涩三个特点，决定了它对于内外皆寒的咳嗽有良好的疗效。好，有关小青龙汤的话题今天就讲到这儿，大家有什么问题可以在评论区回复或者私信，我都会一一回复。再见。